大家好，我是张鑫，今天要跟大家分享一个电锅版的甜汤，它的名字叫做冰糖炖雪梨。这个冰糖炖雪梨和一般的甜品不一样哦，它在秋冬之际喝是最棒的，它能够生津止渴，还能够止咳化痰，还能够润肺养生，做起来又非常的简单。我们老家以前秋冬之际就常常喝这个汤，我以前在北京读书，有那么一点咳嗽，因为可能有点水土不服，我的同学还特别煮了这个汤来给我喝。今天呢，就要来跟大家分享如何煮这道汤。那么冰糖炖雪梨到底是从什么时候开始发明的呢？老婆，你觉得？不晓得，随便猜个朝代吧。唐朝。哎，这么厉害！根据那个古典或者是古籍里面说，还真的搞不好是从唐朝开始的呢。因为唐朝这个时候啊，梨子在中国大地上已经非常普遍被当成一种食用的水果，它的汁榨出来之后也被当成一种饮品。而冰糖根据考证是唐朝一个周和尚发明的，他也不是他发明的，他是平常啊云游四海，时常注意一些不同的食物做法，他就从印度人那边学到了这个冰糖的做法，所以唐朝开始就有了冰糖，也有了这个梨子。可是真正开始有记载这个冰糖雪梨汤是从宋朝开始的，因为可能梨子也多了，冰糖也多了，大家都会，就把这两个兜在一起，还发现它真的有药效。而不，宋朝有一个非常著名的美食家是谁？做东坡肉的那个。苏东坡，对，你看他不是讲过东坡肉，其实他在这个汤他也有写过一首诗哦，他是这么写的：雪梨霜重色如丹，冰糖味美胜蜜甜。你看他把这两个都在一起，你就知道冰糖雪梨汤那个时候就已经开始有了。到了后代啊，清朝或者是明朝的时候，它除了雪梨加冰糖之外，就开始加上了一些其他不一样的药材和食材，有的加红枣，有的加那个银耳，也就是白木耳，有的加上枸杞。今天呢，就跟大家分享我们家的做法咯。一开始我们买了一颗这个大雪梨。嘿嘿，通常我们用的都是这一种，我们买了大概40块钱台币吧，对不对？这一大颗，一开始啊，一定要把它洗干净啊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个皮咱们还是要留着用的，可能跟一般人的做法不大相同，有的人就直接破开了，对吧？我们家是先削皮的，咱们就自个来给它削个皮，但削皮之前一定要洗干净啊。好，你看，整颗的皮都削掉吗？漂亮的很，对，整颗皮都给它削了。好，咱们削一会。皮都削掉了，我们把皮先放到旁边。这个时候我们会把这个盖子啊从这里切开，大概1/4处，头的地方，很漂亮吧？对。然后这个时候尾巴咱们也把它稍微切开一点，屁股。对，这两个都留着。而中间呢，你看现在的梨子，心很小了，把这个心给它挖掉。哦，对，好，咱们挖一下哈。我还记得那个做冰糖雪梨给你吃是一个很漂亮的女生嘞。对不对？刚才还不好意思讲，让我突然想起来。当年北京电影学院的，跟你讲，可美了的，可是还是比我老婆差那么一点。好，咱们这个挖一下。这雪梨真的很黏嘞。你在挖还是在吃？你看，现在梨子跟以前不一样，改良了，它中间的心只有一点点。我们家的做法很简单。这个就把它放到一个大碗里面。这个东西咱不要扔了啊。这个下面底也不要扔了，就把它放在旁边。这个梨皮呀，对，我们家也都是放在旁边的。难怪你说要洗干净。对，就把它所有的营养成分通通给它萃取出来。而中间梨肉这不是还会有一些肉吗？也都把它放在旁边，看起来不好看。对，但是实际上作用很好。好，里面我们要加什么东西呢？我们会丢一颗红枣。红枣2颗也可以，反正随便，看你有1颗丢里面，1颗丢外面。龙眼干，一样，1颗丢外面。枸杞，中年不得已，刚杯加枸杞，咱们也加一点枸杞进来。你看这个怎么可以不营养？还有一个重点，我们会用的叫做黄冰糖。黄冰糖跟白冰糖就差了一个脱色处理。黄冰糖吃起来啊，跟那个2砂一样，它会更多了那么一点蔗糖的甜味，它多了一点矿物质。反正你看你想吃多甜就吃多甜，反正加一点点进来就对了。待会我们就准备加水上锅了。我知道黄冰糖可以止咳哦。
对，它有止咳的功效。你看，我就是讲这个冰糖炖雪梨，黄冰糖它是味成中性，就是在《本草纲目》里面讲，它就是可以止咳化痰。对。然后另外这个雪梨刚好又是润肺性寒。对。为什么要加这个皮呢？我就想讲一下，雪梨啊本身是凉的，但是皮刚好跟它的那个功效相反，所以加了这个皮之后，你更可以安心的给老人跟小孩子喝这个汤了，才不会太凉。对，所以有的人我说不削皮直接下去炖，对不对？有的人是削了皮，把它拿去炖丢掉，那个叫烤雪梨。但是我觉得我们这个方法挺好的，到时候只要把外面那些皮给滤掉，它就是一碗漂漂亮亮的汤了。自己在家做没有这么好看，可是你看，真的把所有的营养成分都给放到里头来了。咱们接下来加水，我们通常会加到这个梨子的2/3。哦，有没有2/3？就看你要吃的水多还是水少一些，就这么回事。好啊，那个红枣啊，记得要把核给去了，剪开，那样煮的效果会比较好一点。这个时候我们就加2杯水在这个大同电锅里头，我们大概要用这个电锅给它煮个15分钟左右。这样有没有？15分钟？45分钟。哦，吓我一跳，那么快就。其实一般如果你是用那个锅子在蒸的话，大概30分钟上下就好。我们用电锅，而且我们的碗大一点点，我们就给它加2杯水。你要加1杯半也可以，都可以。它就是控制了那个梨子的软硬程度，还有汤的甜味而已，都可以。大家自己取用就好。这个刚刚的盖子，咱们就把它给盖上了。好，咱们一指神功，45分钟之后就有止咳化痰的甜汤可以喝了。一会见，真的40分钟，然后跳起来之后，我们又给它焖了20分钟，大概1个小时的时间。我们现在来看看结果如何。好。哟，闻起来还是有个清爽的甜味在里面。哎呀，漂亮啊，酸酸甜甜的，咱们打开看看啊。好好。你看，其实中间这一个啊是最甜的地方了。以前老爸就是喝这里面，而我们喝这旁边，一样开开心心。因为我们下面有通底，待会一拿起来啊，它这些汤就会往外面跑，一搅，它整个所有的汤汁味道就一样。好，现在我们还有一个动作要做啊。就是把旁边这些梨皮啊，通通给拿出来了。所以为什么我说一开始要把它洗干净，就是这么个原因。不然上面怕残留那些农药啊什么东西的，特别洗干净之后，这个梨皮就能够把养分完全萃取出来了。好，挑完之后咱们准备试吃。一沸嫩秋冬，这个是东方啊特有的食谱文化。这道汤品真的非常的清爽好喝哦。你看，如果光喝外面的汤，真的甜甜的，有微微红枣的香味，再加上桂圆的甜，然后就是冰糖跟这个雪梨的味道。雪梨一煮啊，还把它里面一点点酸酸的味道给透出来了，真的很好吃哎！你看啊，我们来看这个，一挖就开了，有没有？梨子，对，就是这个样子。下面泡在水里面会煮得比较熟，上面就还带有一点水梨的口感，就看大家喜欢吃什么样的味道。刚刚这样一翻开，汤的颜色就不一样了，就变浊了。就是好喝。你要不要吃一口梨子？什么？中间的那个真的味道特别好。你说汤混在一起之后，对，桂圆的香味被100%给呈现出来，超棒的嘞！梨子，那一点脆脆的感觉。我觉得这个，如果你的老公或老婆如果咳嗽咳个几声，你弄一个这个给他喝，他一定会觉得很感动。小孩秋天回来的时候，你就端上这一碗，看多漂亮啊！真的暖了心又暖了胃，喝下去啊，真的还有那么一点保养的功效嘞。这个特别简单，特别容易做，回家就做做看吧。梨子，如果你希望吃的软烂一点，你就给它蒸1个小时以上。如果你希望吃的跟我们一样，稍微还带有一点点脆脆的口感和梨子的香味在梨子里头，那就跟我们蒸的30到40分钟就好咯。大家随着自己的喜好去做拿捏就好。张清曼谈天天都有实验室，秋天冬天到了，这一碗汤送给大家，咱们下回见，拜拜。